孩子咳嗽了2个多月，竟是支气管炎。我们今天来儿童医院了，原因是孩子咳嗽一直不好，其实没有咳得很严重，断断续续的咳，晚上睡觉下半夜和早起咳得厉害，白天基本不咳，有的时候好几天都不咳，就跟好了一样，有的时候又突然晚上开始咳，除了咳嗽没有其他症状，但是持续时间挺长的了。5月底的时候得了肠甲流，到现在咳嗽一直没好利索。期间给他喝过伊坦净和贝灵，好像管用，但却没有根治。今天挂了门诊，让大夫看看。儿童医院门诊内科人还是不少的，小朋友们大多都是和我们情况一样，咳嗽一直不好。大夫给我们开了验血，等了半个小时，报告出来显示白细胞偏高，肺炎支原体弱阳性，然后给开了好几种药，我还让他给开了雾化的药，以备不时之需，希望这次能够彻底治好咳嗽。